Beef jerky, yes, my friend. So, ladies and gentlemen, now we're looking at the beef jerky from East Buy. The price is 109 yuan for 2 bags. And in each bag, there are around 20 pieces of beef jerky. They are individually packaged. So, as you can see, each piece of beef jerky is individually packaged. So it's more convenient for you. And also, in order to make it more enjoyable for more customers, we've made it 70% dry instead of 80 or 90%. So it can suit more people. 刚才说到了一个叫做，为了让它呢能够让更多朋友们觉得吃起来的话，口感更舒适，咱们把它做的是七成干 70% dry， 而不是80到90，对吧？这样的话可以适合更多的朋友们啊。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风味呢，叫做 spicy flavor。spicy flavor 是辣味的，虽然它是一个辣味的，但是呢，它并不是那种，就是说辣到让人觉得是很明显，有点承受不住，它就是微微的感觉。你像我不是特别能吃辣，但我觉得这个是完全 OK 的啊，朋友们，没问题。这个鱼在这是干嘛用的？一直？大家觉得这鱼可爱吗？哒啦哒啦哒。OK， 那我应该卖那个轮切三文鱼的时候，把它拿出来，是不是？做人没有梦想，和咸鱼有什么区别？是吧？这种的 ，the salmon, right? So, ladies and gentlemen， 这是鲈鱼吗？是吗？有没有海洋学者们给鉴别一下，是吧？这是什么鱼类？一看到它之后，不知道为什么让我想起了一种那个带这个小围裙，是不是？开始一个寿司的操作起来，道具比较大了啊。对，我刚才一拿这鱼，我不知道为什么，像拿个标枪，你不觉得吗？就是这种感觉，对吧？这种。朋友们，接下来是一道简答题，好吧？咱们先来看一下题面。这道题之前出过了，有一些老朋友们也可以回顾一下。So, what method is used to keep the freshness of the corn? 不要泄题啊，朋友们，已经知道答案，朋友们。什么样的方法？这个叫做方法 method。什么样的方法来去怎么样保持玉米的新鲜度啊？下面您将听到一段独白，每段独白仅读一遍。噔噔。So, ladies and gentlemen, now we're looking at the sticky corn, the yellow sticky corn from East Buy. The price is 39.9 yuan for 8 cobs. And as you can see, each cob is individually packaged and also airtight sealed. So the freshness of the corn can be better kept. Dun, dun. So, what method is used to keep the freshness of the corn? 是用什么样的方法来去保持玉米的新鲜度？刚才介绍一个单词叫做，正如您所看到的，每一穗玉米都被怎么样？叫做 airtight sealed， 或者是 vacuum sealed， 叫做真空塑封锁掀起来了。哎，所以呢，答案就是 airtight sealed， 或者是 vacuum sealed。Yes。airtight 那本身也有真空的意思。Yes. So that is the short answer question. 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叫做，这是第一题啊。来，我现在要升级难度了。下一道题。So what texture? 好，朋友们，我下一道题是这么问的，叫做 What texture does the inside of the kernels give you? 说这个玉米它的玉米的颗粒啊，里边给到您的是一种什么样的质感？就是我们要听到那个单词，就是这个玉米里边那个口感是什么样子的。我等会儿在这个英文中呢
会去提到这个原词，所以呢，这道题的答案是一个单词，大家可以仔细听啊。噔噔。So 接下来 now you are going to listen to a passage, and each passage is played once only. Ladies and gentlemen, now we're looking at the sticky corn. As you can see, when we touch the kernels, we can feel they are quite firm from the outside. But after we take a bite, you will feel they are very glutinous on the inside. They are very glutinous on the inside. So it gives you a perfectly balanced texture. 噔噔，结束。请问答案是哪个单词？刚才我大家这么强吗的？Glutinous, yes， 我这么多高手啊，那看来我应该升级难度了以后。好，那咱把这单词也再写一下啊。什么叫做 glutinous 的？有没有朋友可以把它给也翻一下？因为很多朋友们也在去用中文去思考这个问题嘛，所以可以把中文给大家去打出来啊。叫 glutinous。那 glutinous 呢，就是我们说的很怎么样，糯糯的感觉 ，glutinous， yes， 软糯的。也就是说，如果以后您想说这个质感是比较软糯的，咱们可以说什么呀 ？It's really glutinous， 啊 ，very glutinous。那连起来，我刚才用的什么样的一个答案呢？比如连起来一个句子叫做：当我们再去触碰到这个玉米的时候 ，when we touch the corn。这个 kernels 是玉米本身的玉米粒儿啊，它比较的紧实，你可以用 firm， 就是比较紧实 ，they're quite firm。But after you take a bite， 你去咬一下之后怎么样？你看里边那个 ，the inside of the kernels gives you a glutinous texture， 一种很软糯的，所以外紧内糯怎么说？你可以说 firm on the outside and glutinous on the inside 就对了。glutinous 和 sticky 有什么区别？如果我来去给它做一个辨析的话，我认为在这种语境下，这个 glutinous 它更加的 positive， 就是它更积极的含义。因为 sticky 本身什么感觉呢？黏可能也是不好的感觉吧，就是哎呀这黏了吧唧的，对不对？但是 glutinous 它更倾向于什么呀？叫做软糯的，也就是说它更偏向积极色彩。尤其是在这种语境下，我想去描述玉米本身里边那种软糯，那我会用 glutinous。总结得很精辟啊，导演。可以，来再跟我一起读一下 ，Repeat after me。导演表示很抗拒，导演说我 shrank you 我，啊，可以啊，行过了啊，行这哑铃等会儿回来继续完工它。还有1400单。今天学了这个。这都比较实用啊！咱课上分享的一些单词呢，就是希望大家平时啊，再去描述到一些口味口感的时候，不总是 delicious， 对不对？让您能够怎么样？每次能够稍微更精准的去表达自己想说的一些跟吃相关的也好，跟生活相关的一些英文啊。误 Q， shrank you。他们帮你这 OS 内心 OS 编排的都挺好的。等会儿我要先确认个事儿，导演，今天没有，你都不知道我要问，你就现在这么了解我吗？行吧，我刚才还没说导演有没有这个小兴安岭呢。导演，我刚说导演说没有，行吧。就是咱本来不是有4个口味嘛，现在那小鲜脸黑猪肉啊，库存现在是没有了，是吧？现在再来首音乐。今天啊，新歌大放送，而且不仅要今天放送，以后每次都要放送新歌，分享温暖的音乐。不忘初心，方得始终，可以吧，朋友们？哦，又上了一个虾饼。又是一款虾产品哦，朋友们。为你写诗没问题，走起来。有的时候这就是幸福哦，幸福就是在不经意间发生的。那种生活中的小确幸，
是我想给您营造的一点点不同的色彩，朋友们。为你写诗，可以。一首来自于吴克群的《为你写诗》，也是很多朋友们之前呢一直在提及的这首歌曲，今天跟大家分享，好吧？啊，忘了说点点关注是吧？咱们左上角可以点点关注啊，朋友们，感谢大家的支持啊。为了为你写诗。爱情是一种怪事，我开始全身不受控制。爱情是一种本事，我开始连自己都不是。为你我做了太多的傻事，第一件事就是为你写诗。为你写诗，为你静止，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我学会弹琴写词，为你失去理智，为你写诗，为你静止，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弹奏所有情歌的句子。为你写诗，为你静止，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我学会弹琴写词，为你失去理智，为你写诗，为你静止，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弹奏所有情歌的句子。我忘了说，最美的是你的名字。好的，谢谢大家。为你写诗，为你写诗，为你静止，为你做不可能的事啊！为你弹奏所有情歌的句子。吉的声音有点小是吧？下回弹的声音可以再大一点。没问题啊。大家喜欢这首歌曲里的哪一句歌词啊？为你写诗中呢，刚才唱到的，爱情是一种怪事，我开始全身不受控制；爱情是一种本事，我开始连自己都不是。为你我做了太多的傻事，第一件事就是为你写诗。啊，最后一句是吧？叫做我忘了说，最美的是你的名字啊。我忘了说，最后。好的，朋友们，回到咱们的虾饼啊，写诗先告一段落啊，等会儿咱们继续新的歌曲分享起来啊。先看一下来自于东方甄选自营的虾饼。